大家好，今天要和球迷分享的话题是姚明双喜临门，辽篮超级外援就位加郭艾伦危机解除，杜锋、李春江悬了。今天和球迷们一起来聊一聊辽宁队的最新消息。众所周知啊，新赛季的辽宁队也是备受球迷期待，因为啊，在传统会上面，辽宁队成功的击败了广东队。那么在新赛季的 CBA 联赛中，很多球迷都希望啊，辽宁队能够去挑战广东队的霸主地位，只有这样啊，整个联赛才能变得更加的精彩。如果说，永远都是广东队一家独大的话，那么 CBA 联赛的精彩程度啊，会大大降低。那么就在近期啊，辽宁队方面呢，也是连续传来好消息啊，球队主帅杨明呢，可谓是双喜临门。那么首先第一条好消息啊，就是根据媒体爆料啊，辽宁队的超级外援福格了，目前正在国内进行训练。那就意味着福格啊已经满足随时登场的条件，只要辽宁队啊给福格注册的话，那么呢这位 CBA 的超级外援啊随时能够为辽宁队效力。那么现在存在的一个问题就是啊，辽宁队是否会与福格签约啊？这是啊留给球队啊需要思考的一个问题。因为上个赛季这个火速签约福格之后似乎啊，这个福格的个人能力啊，并没有那么的亮眼，因此啊，这个辽宁队新赛季是否会继续使用福格，这是留给球迷们最大的一个疑问。但是啊，以目前的情况来看呢，本赛季 CBA 联赛赛程缩短，如果说辽宁队再花时间去挑选更为优秀的外援的话，很有可能会错过了这个前面的一些比赛时间。如果采用传华班征战，然后其他球队使用外援的话，那么辽宁队啊很有可能会处于劣势。因此啊，在这种情况下，不排除辽宁队啊会继续使用福格。那么第二个好消息啊，就是辽宁队的当家球星郭艾伦他的危机啊已经解除了。在揭幕战上面呢，郭艾伦意外缺席也是引发了球迷的热议啊。那么后面才知道啊，原来郭艾伦是因为上个赛季违规着装的这个罚款呢还没有缴清，因此啊，无法登场比赛。那么呢，就在近期有媒体拍到郭艾伦现身诸暨赛区的照片，那就意味着郭艾伦的危机啊已经解除啊，很有可能已经交清了罚款。那么后面呢，郭艾伦将会正式登场比赛，球迷们啊也是非常的期待。那么其实提到新赛季的 CBA 联赛啊，也是发生了一些改变。首先就是赛程紧短，只有38人。第二啊，就是增加了一支球队，宁波富邦现在是20支球队啊。第三个变化就是联盟中的这个争冠球队啊，似乎发生了一些改变。那么上个赛季啊，这个比较强势的新疆队，由于周琦离队之后啊，整体实力大幅度下降。那么因此啊，新疆队似乎已经早早的退出了争冠的行列。那么目前来看呢，几支具备争冠实力的球队，那就是广东队、辽宁队、上海队、北京首钢队。特别是上海队啊，备受球迷期待，李春江指导啊重新组建了阵容，然后啊还签约了王哲林这样的强力内线。当然这个上海队最大的问题啊，就是需要快速的进行磨合，只有这样啊才能发挥出更大的威力。那么另外就是广东队他们目前最大的问题啊，就是关于外援的问题。威姆斯和马尚布鲁克斯目前还未归队，那么因此啊，如果说辽宁队能够早早的敲定外援组合，让他们尽早登场的话，那么杜锋和李春江的麻烦就来了。因为啊，如果辽宁队有外援，再加上优秀的本土球员，那么广东队和上海队想要去对抗辽宁队啊，难度非常的大。球迷朋友们认为呢？今天的分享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次再见。